好，我是君君。大一模李宗瑞终于要被判刑了，那究竟判多少年呢？依我看，他的罪行应该是死刑的节奏吧。那我们跟随我们今天头条一起来看一下。经过何一鼎开庭审理的结果，何一鼎在今天，也就是9月3日的上午11点宣判。何一鼎认为你被告李宗瑞犯了9个趁机性交罪。刘某某炒得最热时，轮流发生性关系的说法让人喷饭时，也被评为史上最扯淡的法律用语。如今李宗瑞的迷奸案被9个趁机性交罪所代替，这说法真是让人一头雾水。李宗瑞会不会担心被重判？有没有信心？信心那必须有啊！李宗瑞如果罪名成立，可能会被判30年。昨天的开庭结果也印证了一年前的猜测。法官认定他偷拍性金属时，强制性交部分判他应合并18年6月，妨害秘密部分则判刑3年10月，得一颗罚金92万元。那依照今年修正的刑法第50条的规定，其中趁机性交罪的部分是属于得一颗的，因此这一部分。何一鼎把这部分的有期徒刑是法定为有期徒刑18年6个月，另外可以一颗的妨害秘密的部分，3个月到6个月不等的，是看他执行刑是3年10个月。简单的数字题算下来，李宗瑞要坐22年牢。很多小伙伴有个疑问，为什么最后定罪的罪名没有迷奸这一项呢？法律术语一颗是什么意思呢？一颗简而言之就是可以用钱减轻刑罚的法律术语。打个比方，如果李宗瑞用钱减轻了可以一颗的罪名，那么他要支付92万新台币。至于为什么没有定迷奸罪，发言人也给出了解释。下药的部分就是因为告诉人的毛发啊等等这些都没有存有毒品啊药物等等的反应等等的，那何一鼎是认定这个时候这些被害人的他们当时是属于不是被告所为的行为让他们到达那种不能抗拒，而是他是趁机的状态，所以是成立了225条的趁机性交罪。听到这里，还要替广大男同胞们跟李少爷说两句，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啊。还有你跟林某某这俩兄弟以后可长点心吧。